闻到蛋香，很多民众都会停下来买来吃解解馋，或是当个小点心。但这锅蛋和一般的茶叶蛋可不同，因为这是一锅咖啡鹅蛋。右边的是鸡蛋，左边的是鹅蛋。光看一颗鹅蛋就超霸气 ，size 比一般的鸡蛋大很多，大多少拿来比一比，足足大了两倍多。每一个人吃得了一颗吗？可能勉强吧。茶叶蛋有没有不一样？有一点要特殊一点。你几人敢吃完？对哦，一条吃不下的，太大颗。不少民众说，只要吃一颗就能吃到撑，饱足感十足。而且这鹅蛋散发的是淡淡的咖啡香。老板用研磨好的咖啡粉加水和盐巴，得熬煮好几个小时。然后必须就是在水滚之后逆向的操作。然后所以说在打破蛋壳之后，它的入味方式有非常特别的做法。不只有国姓的咖啡鹅蛋，来南投有人说好像非吃蛋不可。马上让人想到的还有日月潭的阿婆茶叶蛋，是用阿萨姆红茶和香菇卤的。另外所长茶叶蛋也是远近驰名，口感比较 Q， 还带点甜味。因为卤汁除了有酱油，还有可乐和中药包。你要几个？180个。不管是茶叶蛋还是咖啡蛋、鸡蛋或鹅蛋，青菜萝卜各有所好。到南投来颗蛋，特有小吃变成当地的一大特色。记者洪杰明，南投报道。